来，走，赶紧去看一下好物件，我能不能？讲点也不有那啥好物件。上那整一套是吧？咱姐给了说能来房尝尝了，你贴多呀，吃不完就坏了。没事，我有好房了。因为这套香甜，可好？可不是个好，这一贴多了。哎，三小姐，他那罐头瓶，要不是都做那黄桃罐头了，咱也试试。要是做的好吃了，叫人家尝尝。那尝那这底下都有烂的了。那就套好，套好烂。你看，这家就这还有两筐嘞。这不能估计两天都坏着底下。反正呀，这底下就是又快乐来了，这不能不中啊。小五件我怎么组啊？啊，是不是把它整成啊？整一下都中了是吧？嗯，不是。现在我们先把桃子清洗一下，然后再刮皮儿。来，再放到冰箱里。我跟你说，我一个星期都吃完了。你不能多吃。你这暖水瓶子也太少了。我别问了。你不是想瞧那外孙外孙女的？嗯。给你拍个照片，也个照嘞。你还管先进拿这玩意儿？医生说，他比那就是要标准的还重一百克嘞。全长他身上了，都好着肉。懒得别要了，来。这会儿就可以了。嗯，对。慢点啊。先把这个桃脯给它挖出来。然后再转茬。把这个桃子切开，太大，有点大。妈妈做的饭是什么这么香？你塞的怪实在呀、啊。这就得塞实在点儿。我看这桃有点软，我都没敢使劲压。得压一下，你感觉还能地方多了。放了冰糖还得放白糖吗？来放一点白糖就中了，然后就上锅蒸。没有生虫啊？没有。你买这一桶矿泉水有点太多了吧？专门买的。早知道少点水了，凉开水了。四分甜的罐头已经装好了，现在上锅蒸20分钟。我喜欢吃软桃，但是软桃做罐头，人家说不太中，得用硬一点嘞。软的好吃，得盖扣上，这会儿不用拧紧。小浩，嗯，我刚取了几千块钱，等会儿给咱爸，他说这两天买地砖嘞。中。咋我给不中啊？这人是你给的，一样，咱俩是给谁？来，来，给这取了几千块钱，十号价给你了。你要找狗钱？十号价给你了。哎，你不是这两天买地板砖了，你就永远都中了、要不你还得取，你骑车去乡里头，我还担心嘞，怕你路上不招呼。我看了，反正那个柜子。都里头都发霉了，都长绿布了，我的衣裳都发霉了，回来还得洗。放那床底下看着也长布了，长毛了，还是弄弄吧。挤到床底下，你湿了又来，到时候对你身体不好，你身上。嗯，想着一开始想着太麻烦，反正这是两个人了，也给他照相吧。嗯，你麻烦也不中啊，是不是？主要我看其他朋友说现在不叫动这床啊啥的，我就想着就别动了。站着有点说法吗？站着有事儿，那个事儿。哎。老在先上吧。嗯。
再一说，我以为没有，你怎么给我说过？嗯，那你把钱还给我吧。